哎呀，你看看，我儿子又从国外来信了。爸爸妈妈，你们好。最近我已经获得博士学位，我计划于春节期间和我的同学，你未来的儿媳妇儿一道回家看望老人。哎呀，好啊！哎呀，你看快不快呀、啊？一晃几年，一个山里边的娃娃出国留学，不但成了博士，而且还把儿媳妇儿都给我引回来了。好啊！请问这里住的是人吗？哎呦，这是怎么说话呢？啊，这住的不是人，这难道还是鬼？哦，这还真的见了鬼了。啊，同志，你找谁呀？Hello。哎呀，我们这一代没有姓哈的。Hello 是打招呼，问你好的意思。哦。Hello。你也哈喽。Hello。你们全家都哈喽。哎，来。Okay, 姑娘，来，进来休息一下。好、oh, ，谢谢。怎么，姑娘啊，到这里来旅游啊？哦、oh, ，不是、啊，请问你是不是姓黄？啊，对，我就是姓黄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姓黄呀、啊？你的名字叫黄头发。哎呀，你才是黄头发呢，我叫黄金。黄军发 ，OK， 爸爸，叫错了，要叫童子，童子爸爸，又错了，姑娘啊，我们这里呀、啊，爸爸不能叫童子，这个童子也不一定就是爸爸哦。这个爸爸和童子，爸爸你这是干啥你呢？这是我对你表达我的感情。这刚一见面就表达感情。这不是大白天耍流氓吗？爸爸，我爱你。哎呀，这快把门关上！这叫外人听见了，这不得了吗？你到底是谁呀、啊？我是你的媳妇。这越说越不像话了。我有老伴儿，这还想插足呢？哦，对不起，我的中国话很小一点点。我是你孩子的媳妇。啥？你是我的儿媳妇 ？Yes。啊？哦，对。他爷爷是死了好几年了。这问题是我的儿媳妇是我儿子他同学嘛？我就是他的同学。你就是他的同学？嗯。那我儿子怎么没有回来啊？哦，他在北京留学生团拜会，他让我先回来给你一个突然的打击。大吉！哦，你是不是想说想让我猛地高兴一下 ？Yes。对，他也是死了。
蓉蓉，你说你是我的儿媳妇，那我问你，我儿子叫什么？黄土坡。我叫什么？黄俊发。他死去的爷叫什么？黄河水。你不用再问了，连你最不喜欢的人的名字我都知道。最不喜欢谁啊？黄世仁。那是个恶霸地主。哎呀，这看起来什么情报都掌握，这八成是真的啊。啊，姑娘，来来来，先坐下坐下啊。哦，来来来，先吃一点水果。哦，谢谢。哎呀，这一个山里边的娃娃娶这么个洋媳妇儿，这靠得住吗？啊啊，我说姑娘啊，你们国家这好小伙子有的是，你为啥非要嫁给我儿子黄土坡呀？爱情是没有国界的，在学校我们有了感情。哦，介绍人是谁呀？没有介绍人，是丘比特的箭射中了我们的心。上，我儿子负伤了。没有没有，我们相爱了。这吓我一跳嘛！这你们相爱就相爱嘛，这姓邱的拿剑倒是胡说啥呢？那是一个令人心跳的夜晚，我们面对大海，上天发誓要永远相爱，直到头发全白。为了表达我的感情，我还朗诵了两句中国诗。什么诗啊？泰山压顶不弯腰，海枯石烂心要变。错了，是海枯石烂要变心。OK， 意思是一样的。你看看你们这些孩子啊，这在河边就这溜达了一下，这倒相爱了啊。我说姑娘啊，这个事情，哎，这说了半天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哦，我的名字叫珍妮·西西里阿姨达芬奇。哦，我说珍妮呀，西西里亚呀，阿姨达芬。哎呦，你这名字咋这么麻烦的些？哦，我还有一个中国名字，很简单。你叫啥？黄花菜。这个名字还好记啊。我说黄花菜，这名字咋这么怪的？我说黄花菜呀，这个婚姻呀，是一个人一辈子的大事情，你要慎重考虑呢。我的那个孩子啊，他脑子笨，是个老实疙瘩。嗯，他的头上没有疙瘩。中国人很聪明，他的学习是第一名的。他不爱说话，三棍子打不出一个屁。爸爸，放屁为什么要用棍子打？他跟你说话真费劲。等你把事情弄明白，这黄花菜都凉了。哦，谢谢爸爸，我一点都不凉。哎呦哎呦，对了，不问了。哎呀，这个事情呀，看起来是不行也得行啊。他们已经把生米给我做成熟饭了。爸爸，啊，你把饭也做好了。好了，快坐下。一会儿啊，爸爸给你做一个假想饭，羊肉泡馍啊。爸爸，哎，你的身体一直还很好吗？啊。我的身体一直都哈喽着呢。
亲家母还好吧？你亲家亲家母我不认识。就是问你爸你妈身体还哈喽吧？哦、oh, ，yes。你爷爷死了。咱们共同节哀呀、啊！哦，爸爸，我还给你带来了一件礼物。哎呀，回来就好，还买什么礼物啊？咱们现在改革开放了，什么东西都有啊！家里边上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睡觉的时候穿的衣服，很好，很舒服，很舒服。睡觉的时候还要穿衣服？我都得光着身子睡了一辈子。还有一个帽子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漂亮！我怎么看着这像扑克牌里的马戏小丑？哎呀，这好看不好看都是孩子们的一片心意呀！啊，好啊！我说黄花菜啊，爸爸也没有什么送给你，这有1000块钱，你拿上。哦，你自己喜欢什么你就买点什么啊！哦，这来啊！嗯，那谢谢爸爸。这个礼早就过时了，谢谢爸爸。这个也不对，谢谢爸爸。勉励勉励。啊，我说黄花菜，你妈妈还给你准备了一件礼物，这个东西已经准备了好几年了。啊，很漂亮，很漂亮，可惜我穿不上。这不是给你准备的，这是给我孙子准备的。你孙子是什么东西？就是希望你们两个人早一点生一个孩子啊，这很方便。我说黄花菜，这个孩子啊，是咱们皇家中西结合出口引进的新品种，孩子的名字一定要起好。给他起一个什么名字呢？长大以后让他好好的读书，做我们皇家的好儿郎啊。皇家读书好儿郎，那就叫他皇叔郎。